这个是热兰遮城嘛，哈、哦，啊，这个就是一般咧讲，叫做台湾第一街啦，吼、哦，较早来讲，啥物延平老街，即马就是伫安平古堡过迄边遐个老街啦，吼、哦，啊，其实这个就是咱讲大园，大园就是这个啦，当时的大园，吼、哦，当时的这个大园，啊，这个吼、哦，迄当时是有市长的，嘛是选的，荷兰人伊才嘛一个市长，啊，这是就是讲，政府迄、那个荷兰的东印度公司的官员住伫内底，啊，军队住伫内底，啊，一寡生理人来做生理的住伫外口，吼、哦，啊是一寡来吼、哦、做工的，吼、哦，来遮做贸易的做工的，吼、哦，住伫外口，吼、哦，所以伫咧外口比内底较闹热，吼、哦，因为内底是一寡统治的，包括官员啊、税吏，吼、哦，啊，包括军队，吼、哦，而且啊，你若要过来的时阵哦，爱先来缴税。哦、所以这个所在上较重要的目的就是捡水，从那来的是捡水。哦，啊，你若无来捡水咧，开炮来端，吼、哦，啊，派船来甲你捉。所以这个就是迄、那个留下买路费，买路钱。